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动漫新纪元。爱染成变身的黑暗欧布在罗布奥特曼的第八集登场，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个黑暗欧布和欧布原声有哪里不一样吧。为了卖玩具，不对，是为了更好的保卫地球啊。欧布是奥特曼历史上首位依靠其他奥特曼力量来融合变身的奥特曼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债王了。而黑暗欧布是登场于罗布奥特曼第八集的角色，由爱染成通过闪光回旋搭配黑暗欧布水晶变身。从欧布圣剑上面的属性图案来看啊，欧布原声的圣剑上下两端颜色更加鲜艳，字体呢更接近象形符号。而暗黑欧布的圣剑除了颜色较深，字体也使用了普通的日本文字。除此之外，黑暗欧布的眼睛、头部和胸前的计时器都是血红色，而欧布原声为天蓝色。你还发现欧布原声和黑暗欧布有什么区别吗？拜拜。